轻柔古筝开篇，花瓣飘落音效，谈笑台幕，水袖轻扬，云翔衣裳花相拥，拖腔婉转。指尖拂过梅特风，春风拂见露华浓，眼波流转，望向虚拟君王方向，若非群女三头见，水袖轻甩，带起花瓣纷飞，会将瑶台月下逢，瘦丝浅笑，余音绕梁。若要更长，可重复主歌怀寒节清平调。其二，一枝红艳露林香，云雨巫山枉断肠。用古典诗词只配贵妃身份与国风场景，借经典诗意，让演唱既有古韵又贴合画面氛围。